矿用洗爆机是一款新型巷道修复设备，主要用于煤矿高地压巷道的低谷修复作业，设备及底板洗爆、转运功能一体。矿用洗爆机主要包括洗爆臂、倾角油缸、调角支撑架、升降油缸、本体、液压油箱、电机泵组件、电控箱、履带、移运等部件。矿用洗爆机产运及移运可上下升降，洗爆臂具有上下升降和左右调角功能。低速大扭矩液压马达可提供强大的洗爆力。矿用洗爆机具有视距遥控操作功能，整机宽度仅 1.5米，错车方便。电机功率为220千瓦，动力强劲。单次有效节割宽度 1.53米，单次最大节割深度可达200毫米。洗爆作业时，铲板落下至地平面，洗爆滚筒旋转并下落进行洗爆作业，可实现边洗爆边行走的连续式作业。洗爆后的物料经过铲板和移运，转运至后方胶轮车等配套设备上。矿用洗爆机可实现无盲区洗爆，并且可根据巷道宽度进行分次洗爆，洗爆后的地面平整度好。矿用洗爆机采用大功率电机匹配负载敏感系统，低速大扭矩双液压马达驱动洗爆鼓，提供强大的洗爆驱动力。洗爆滚筒采用铰接式结构，可左右调角5度，配合自动调角控制系统，实现自动找平。